喉咙痛、咳嗽痰多都去喝，非常管用。每年到这时候，身边就有一大波人嗓子干痒、痛、咳嗽，还有咳不完的痰。但是在广东有一道喝了几代人的经典汤水——青橄榄白萝卜汤，止咳化痰效果非常好。一咳嗽，我妈就煮这个水给我喝，真心推荐大家可以试试。即便是没有咳嗽，在这个容易积食内热的冬季，也可以时不时的煮一煮，全家人一起喝，可以清热解毒，促进消化。橄榄白萝卜汤，食材：橄榄、白萝卜、无花果。小朋友喝还可以加点无花果，大概3到4个，这样效果更好。而且无花果对肺也很好，能清热解毒、利咽生津。做法：青橄榄6到10颗，拍扁手掌大小的白萝卜，去皮切片，全部食材放入锅中，加2到3碗水，煮30分钟即可。温馨提示：脾虚痰多可以加1/3半新会陈皮。阴虚津亏，搭配瘦肉、排骨一块炖汤滋补效果更好。橄榄常年家里都备着的，家里长辈如果爱抽烟或者肺气比较弱，用它来搭配猪肉、猪肺或者鲍鱼，那味道简直了，好喝又养生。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冬天的萝卜赛人参。这萝卜啊，化痰高手，能理气消积。小朋友内热咳嗽，其实就是肠胃里的东西没消化好，往上反到肺里了，这时候吃点白萝卜就很合适啦。